1月份的阿拉斯加荷兰港，一些捕蟹船早早出发，抢占了先机，开始在码头卸下冬季的第一批螃蟹。此时有一艘船还在等待着他的新船长。It's okay, it's Daddy, you know me. 西北号的船员杰克·安德森可谓是双喜临门，因为他刚刚晋升为了新手奶爸，又在他老婆临盆前接到了白令海情圣艾略特的电话。艾略特向新船主兰尼推荐了杰克去当船长，捕蟹8年，如今梦想自己送上门，杰克立马就收下了这份 offer。多亏了艾略特，他走后还帮杰克圆梦，简直就是白令海的圆梦大师。在上任船长之前，杰克还要跟自己的师傅西格说明情况。此时的西北号已经开始了捕捞作业。杰克告诉西格，这个雪蟹季他不能到西北号上工作了。Yeah, but where did that come from? Well, that's not what we agreed on. 杰克还怕西格因此生气，解释说自己要为孩子和他的未来着想，如果拒绝了这次机会，以后恐怕再难有机遇。然而西格并没有发火，而是告诉杰克，作为一个成年人，如果觉得对自己的未来有好处就去做，西北号有没有他在都会照常运作。就这样，杰克和西格谈妥了，马上就要上任当船长，但杰克心里却没有底气，反而陷入了迷茫中。接下来要面对什么样的挑战，他自己也不知道。新船长第一次抵达自己的捕蟹船，迎接杰克上任的是资深候补船长老雷，而杰克的船员中还有之前在西北号顶替他位置的阳光小子。在白令海奋斗了8年，杰克终于坐上了他梦寐以求的船长宝座。看着眼前的一切就像做梦一样，船员们的生命安全、能否养家糊口，还有船主的巨额投资都是他的责任。但杰克现在还不知道作为船长的第一步该怎么走，所以他又来到了熟悉的西北号上。杰克在这里的感觉就像回到家一样，迟迟不肯离开。当一个人对即将要做的事情缺乏信心的时候，最需要的就是家人的鼓励。所以出发前，杰克找到西格，就是想让西格给他信心。他还叫西格给自己留好位置，说不定他还要回来，因为杰克怕重蹈吉斯卡号的覆辙。This is my boat, so I'm not going to turn it over to you to have you fail. Thank you for slowing us down, Jake. 曾经作为实习船长的杰克，在吉斯卡号上参与了一个季度的捕捞，结果给他留下了一生的阴影。Smart enough to know my capabilities. How do you know your capabilities when you haven't been there, done that? While you're there, you got to have your heart into it, and if you can't prioritize that, you are going to lose. 如今终于实现了船长梦，却对自己没有信心。Go downstairs. You're gonna walk the gauntlet down there. The guys are waiting for you. So, Did you get all your stuff off the boat? yeah. You don't want to leave, dude. I'm serious. Guys are waiting for you. You have to leave now. Unless you change your mind, you can come with us. Should we just go? Just man up. You'll be fine. I'll be calling you. Okay. 纠缠了西格一段时间后，杰克终于鼓足了勇气回到他自己的船上。候补船长老雷帮他熟悉驾驶室里的各种设备，而作为新船长的杰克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让198吨的捕蟹船驶离码头。好在有老雷的贴心指导，杰克顺利地将船开出码头，没有撞到任何东西。虽然他取得了船长执照，但还缺乏实际的操作经验。菜鸟船长杰克正式开启了第一趟白令海大冒险。然而，杰克人生中的第一趟捕捞就碰到了高端局。一场北极风暴正在白令海肆虐，船员们要在恶劣的天气下布置第一批蟹笼。候补船长老雷继续作为杰克的军师，提醒菜鸟船长要怎么在巨浪中行驶。蟹笼开始下水，狂风巨浪拍打着船身，甲板上的船员在这种天气下作业非常辛苦，而杰克船长要随时警惕朝他们袭来的巨浪。笼子下水后24小时，里面的收获将决定菜鸟船长杰克是英雄还是白痴。第二天，杰克船长在巨浪中驶向他船长生涯中的第一批笼子，但今天的天气比昨天更加美妙。看情况，杰克的新手光环早已过期。白令海的天气对这位菜鸟船长一点也没手软，是否有新手大礼包的第一笼开始打捞。 We're gonna find out if I'm a zero or a hero pretty quickly. Oh my God! It's good. 虽然收获不算多，但起码证明了杰克没将笼子放错地方。但杰克还是高兴得太早了。船员发现捞上来的螃蟹多数都不能留下。此时的杰克还在兴奋地对第一笼的成果发表着获奖感言，直到船员告诉他这一笼只抓到10只大公螃蟹。 1-0, pass. Pretty terrible. Oh, junk crab in there.
笼子里多数是禁止捕捞的未成年小蟹，所以必须将它们放归大海。后续上来的第二笼同样看似数量不少，但结果依然是小蟹居多，能保留的大公螃蟹只占1/6。如今捞上来600只螃蟹，就要倒掉599只，这把杰克的嘴都气歪了。船员们扛着风浪的捕捞作业，纯属白费功夫，在危机四伏的天气下捕捞，风险和收益完全不成正比。 The weather just makes everything harder. Look out! This sucks. Bull. It's all bull. Hey, how many were in that last pond? I don't know. 5. It's terrible, terrible fishing. 菜鸟船长杰克的第一批笼子里只有个位数的合法螃蟹，他没有鞭策船员们继续捕捞，而是下令将捞到的螃蟹直接倒掉，不再浪费时间。第一次当船长，完全没有新手光环的加持，也为杰克以后的倒霉船长人设奠定了基调。 Very low. Feels very low. You guys smell that? Yeah, boy. 正所谓祸不单行，螃蟹还没倒完，船上就突然响起了警报。船员到轮机舱检查，发现离合器正冒出浓烟，就立即将情况上报给了杰克船长。随后杰克赶到，船员正在用水给冒烟的离合器降温。这个离合器是将动力传输给甲板的液压设备的，出了问题，那甲板上的捕捞工作就只能停摆。如今液压失效，让没有领导经验的杰克船长陷入两难的抉择，要么就是返回港口妥善修理，或者在海上尝试修复。在杰克陷入选择困难的时候，一旁的老雷给出在海上试着修理的建议。他告诉缺少船长经验的杰克，现在这种情况并不是非要回港不可，没必要急着逃回去。I'm worried about them. You gotta quit worrying about what they want, but do worry about what they need. 还好更有经验的老雷在杰克身边替他出谋划策，才避免了浪费燃料和时间往港口来回跑一趟。船员只需将离合器拆开，将磨损的垫片换掉，只用4个小时就修好了。随后船员们又回到甲板上继续工作，但白令海依然要继续拷打菜鸟船长杰克，真正的威胁还在后面。Oh God, oh God! What am I supposed to do?